老师，是你老师？有，后学在线上。可以开始上机了。好的。有安师，各位前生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恭送百孝经，天地众孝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，惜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千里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落孝来又落贤，女德淑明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念在太和上，入孝出悌自然安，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亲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宠难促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亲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隐丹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心有我孝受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事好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羔跪乳尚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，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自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
消灾免难百孝篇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悲亲，顶宝齐鲁灵山地，野花密城山，落在中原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中原光正号，等待时至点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稳元古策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猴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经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临潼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鲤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征武为将帅，清点红拔显神通，舍己造其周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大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颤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亡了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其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叩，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，惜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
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凤男，福禄皆由孝字得，天将孝子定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落孝来幼落前，女的熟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伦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念代派和相，入孝出替自然安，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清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影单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世宝，孝性温和孝味甘，羊羔贵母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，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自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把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寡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浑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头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猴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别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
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神皇来对号，报是如同啥的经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鲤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点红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姓氏冯诗妮，弟子赵长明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宫活佛，地宫活佛，地宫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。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祈求上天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正慈昭阁采纳，正慈昭阁采纳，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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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前贤，太棒！谢谢诗妮老师导读，也谢谢各位。前贤们一起诵经，晚安。晚安。谢谢师弟。感恩点传师慈悲，感恩很优秀的前贤。晚安。晚安大家，晚安。徐讲师晚安。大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哦。感恩哦，感恩。
目前的慈悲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人、各位护灵人、各位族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刘小姐晚安哦。刘前贤晚安，连天进前贤晚安。前些们晚安了，感恩上天慈悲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顶端师慈悲。能变这样。原来是这样。变成这个样子了。